这是我记得我人生第一个班是晚上八点的班。那晚上八点的班，我们一般 setting 是六点要到，就是祈祷两个小时。那因为个人实在太过兴奋了，所以我五点半就到了。然后到的时候我就进后台，那个时候刚好是放饭的时候，就是购物台在放便当的时候，我走进后台就发现，哎。怎么都没有人啊，就是里面都没有人这样子，然后我就做了一件非常不 OK 的事情，我后来也教学妹千万不要做这件事，学姐是坏 example， 就是我到后台没有人，于是我就打给我当天的制作人，打电话给他，我说我到了，可是后台都没有人，就讲了这一句，就说我到了后台都没有人，那我制作那时候也没有问到底怎么回事，就直接问，就打电话给书画头说，哎，我主持人到了，怎么后台都没有人？就讲了这一句，哦，不得了了，那个书画整个 team 都全部得罪。啊，那时候我都不知道，我就坐在后台，于是就来了两三个书画妆，就来这样子，新人是不是？就类似这样子啊，要化什么妆？我说哦，我说我等一下卖旅游，就跟他讲一下，我说那就做那个年代流行烟熏妆，我就说，那我说那我就烟熏妆好，我就跟他讲烟熏妆，他说烟熏妆是不是好啊？然后他边画哦，边在讲一些很不好听的脏话，我都以为他在骂别人。男生女生？女生。女生。他就会骂一些说，哈，那些臭三八，自以为是谁啊？哈，很会卖哦。我跟你讲，搞不好按完这档就没了。他没有讲出名字。你以为他在说别人？我以为他在说别人，然后多白目，人家已经当着面在骂你，你还不知道，就完全没有影响我的心情哎，因为我根本不知道他在骂我。这样也好，人家没有卖吗？完全没有影响我第一档的心情。你的第一档，对。然后我还这样子，然后我还记得他画到最后，我还说：“哎，你心情不好哦。”我还就在我的白目画完之后，我一灯就看那个镜头，吓到我的烟熏在下面呢。就人家烟熏不在烟这边吗？我的熊在这边，就完全熊猫。然后我还说：“是这样吗？”对啊，要不然你自己画。他说：“如果你觉得不对，你自己画。”然后可是其实我也不知道怎么改，因为我不知道他已经就是这边就是变到这边这样子，然后这边都白白，他就变到这边，然后我的眼线也歪歪的，然后我记得我那时候头发好像是阿朱阿花，就那种恨天高这样翻起来的刘海，半平山，对，然后胶都涂得乱七八糟这样，然后我想说。我没办法，我就只能就真的只能就这样昂了。好，就我觉得那个就是你知道天公天阳公啦，就是我第一档突然卖出一个非常亮眼的成绩。我们那时候那个商品大概做到300,000的业绩算很好，可是我当天做了100,000。哇！就是我们的红了。那档就是让我的台长太有面子了，他说哇，新人第一档哎。而且我刚好遇到一个贵人，就是我的制作，就是帮我去骂那个书画制作。你卖什么？他有下单，我卖旅游，卖九寨沟。没关系啊，九寨沟可以啦，很合啊，九寨沟民俗的这种哦，这种妆。而且九寨沟四川有熊猫，有熊猫，有熊猫，四川有熊猫，对。然后好笑的是，为什么我后来知道我被欺负了？因为他不是前面都在骂我，都没发现嘛。后来昂下来之后，我同梯人都一直帮我拍手鼓掌，当天还请我吃宵夜，说哇你红了啦，你红了，你第一档就怎样怎样怎样。然后我的制作很高兴，因为我制作觉得隔天的台会大家都会觉得他很厉害，因为你跟一个菜鸟昂可以昂这么好。我到后台，我们每个主持人都有自己的那个吊衣架，吊衣架可能会写哦郭敬淳啊，郭敬淳的衣服就挂在这边，然后何笃林，那我们也是就写陈真什么。然后我的朋友就我的同事就拿他的。那个扎金娜就开始要换衣服，我就在后台怎么找都找不到我的吊衣架，就找不到我自己名字。我说：“哎，我的吊衣架跑去哪？”就在找着找着，我就看到有一个三脚架，就那个吊衣架上面写陈真，可是陈真被涂掉，被一个洗衣笔涂掉，然后上面写一坨屎。然后我才发现，我才全部连起来，想说，所以我得罪人了耶！所以刚刚他们在骂，原来都是我。然后我的吊衣架被写一坨屎。然后于是呢，我就真的去打小报告了，因为之前那不算嘛，对不对？于是我就拿着我那个吊衣架跑去找我的制作人说，就是我的吊衣架被写成这样。然后我制作人就觉得我很可怜，你知道吗？就有帮我，他就跟我说，以后就是他说我在我们这个购物台就这样，你没有成绩，你就不要去。就不要去得罪任何人，你是他说我是有机会的新人，他等到你有机会，任何人都会捧着你，就不会有人欺负你，你只要做出成绩，这些都会过去。但是他说你放心，这些人以后都会后悔。欸、我想所以江湖上流传一坨屎天后就是你，就是我一坨屎。喜欢怎么样，就是能成天后，你管他。对呀、啊欸。我想听，后来
后来化妆师对你的态度呢？我跟你讲，因为后来就是隔天有台会，然后呢，台会那时候其实一般我们台会其实是梳化妆什么都不需要去，都不需要去的。可是那一天的台会很特别，就是他们说要把整个 team 都要褒奖，整个 team 就是包含摄影师什么都是要说都有功劳，故意讲就都有功劳，说哎、欸、我们做了一个就是新的 team 做了一个3倍的业绩，所以就故意把当天晚上的梳化妆摄影师都假装是褒奖，可是其实是要给他们下马威，说这个新人很厉害。那其实我的制作人并没有帮我去欺负他们，只是让他们以后不敢欺负我。是，对。所以他们以后也就客客气气，就客气，再也不会乱聊天。也没有，没有乱聊天。然后之后就是，其实就是我们，因为我们没有，他还是有。哎，对，还唔加搞哦，100万业绩，你搞唔加安呢？我再看下一档，我都。后来我就决定自己要好好学化妆。自己画好。